日本前首相安倍晋三在8号遇刺身亡之后，在台湾有一名大学毕业生当天的下午在网络论坛留言说，他也想枪毙蔡英文，这也引发了警方的关注，结果当晚就被逮捕。 台湾的苗栗警方是跨区追查之后，在台南的永康区找到了留言的21岁陈姓男子，他刚刚大学毕业，目前无业，他供称是因为不满蔡英文的施政和台湾的政治现状，才留言发泄。警方搜查之后是没有找到爆裂物、枪炮或是弹药等等，初步排除了实际的犯案行动，但因为他的言论已经在网上疯传，也因此是依照了恐吓罪嫌，移送到台南地检署来侦办。